去哪里？夕阳有时晴，黄昏有欢愉，诗情画意。啊，行了，哎呀，王菲得气死了啊！对，凡儿也走了。哎呀，王菲的歌，您别胡学啊！嗯，知道谁唱了就完了。我给你换一个，啊，您换一个，换一个好的行吗？70年代的歌曲，我看这手指头恨不得给他撅了。我告诉你，啊，七十年代有你，有你吗？有了，没我。哎，还是装嫩。嗯。注意听啊，70年代，我听听。啊哦啊哦哎，阿斯泰阿斯泰，咱打住吧，阿斯泰阿斯泰，行吧行吧，行。啊，慢慢的。像话吗？对，叶问。叶问，你干嘛？你干嘛还夹着腿啊？掏过菜刀。没听说过夹着菜刀那种，像话吗？宝贝，您这是70年代吗？是，这唱歌是70年代，知道吗？这不忐忑吗？跟您开个小玩笑。您的舌头上菜刀拉了是吧？什么表情这是？您换一别的，不能叫打我一顿。刚才唱的这些歌曲啊，都是人家的歌曲。废话，我自己也有一首歌曲。你自己还有歌呢？对，什么歌？大家期盼的歌曲。谁期盼了？新出的一个单曲。哎呦，其中有一首主打歌。嗯，你等会儿吧。你这不骗子吗？你这不，怎么会是骗子呢？我新出一单曲。对，其中有一主打歌。对，你们家单曲有主打歌啊？啊？这么说不是好听吗？好听管什么用啊？说瞎话吗？这不是，没有啊，别这么说。反正就那么一首歌曲，啊，就这一首啊，《五环之歌》。我这么爱听呢，献给今天在座的每一位，注意听，好听极了，还好听呢。啊，五环，你比四环多一环。比六环少一环，终于有一天你会修到七环。修到七环怎么办？你比五环多两环。就这个破歌还舔着脸唱呢，啊，这施以那加减法，这个你带我们数圈了，你朗朗上口。废话，谁不会算数啊？我们大伙一听就会。会了吗？那不会。一起唱好不好？找一找演唱会的感觉啊。演唱会没进过城就，谁要是不唱，我晚上趴你们家窗户去啊。哦，那你得累死啊。你这个就是个邪教，知道吗？什么叫邪教啊？你快流亡海外了，我告诉你，煽动群众吗？这不是？啊！哎呀！